许丁丁挂掉哦！不想喝的酒，想处理的酒，高价收购。还有那边家里有不要喝的酒，等很金。我们记得我家仓库那个角胶的地方有一瓶老酒，所以今天特地把它挖出来，看到没有？金门高粱，听说有人靠收购酒啊，一年可以赚很多钱呢。这瓶酒现在价格不知道怎么样哦。那边有一家高价收酒，来去看看，搞不好可以发一笔意外之财，走。 久久酒喝酒过量伤身呐、啊！不过观众朋友啊，你知道吗？近来收购老酒这样的工作已经造成一股旋风，到底老酒买卖的赚头在哪里嘞？小姐，你要卖酒吗？我要来卖酒，这瓶酒呢？小姐，我先跟你讲一下哦，这个酒如果有问题，我们是不收的。哎，不不不，你先看一下，你先讲，我跟你讲，这瓶酒。 够老，你知道吗？标签都快要掉了。然后这个看不到字了，这是我们家里收藏非常多年的酒，然后都没有人已经忽视它的存在，所以我特意把它带过来。这架子应该不错。那你要跟你讲一下，这是假酒。假酒，假酒，假酒，保证假的。为什么？你怎么知道？这个很肯定是第一个标签就不对了，第二个它的印章也不对。你有没有看到它的印章？ 啊，这问我行了都唔知啊！求求求，我这下可糗大了！原本想给他发个小财的，怎么会老酒变成假酒了嘞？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老板啊，就这样短短的几秒钟，马上就知道这酒的真假。我看今天不如来打工学功夫，增加赚钱能力好了。没有问题啊，但是你又我是怕你。 来收酒收到最后变酒家女，这样不太好，因为他们都叫我酒家男呢。真的哈，那行我就当你酒家男的助理好了，好不好？OK，这个可以啊。老板，你也真爱开玩笑呢。不过啊，选我就对了，我可是人称打工女王的许晶晶呢，给你拍胸脯挂脖颈啦。今天收购老酒的任务绝对是金金出马，必创佳绩。你薪水要怎么算呢？ 一个小时120会不会太便宜？不不不，可以加一下。120。那再加一点好吗？好，再加一点。121，刚好一点。好，讲定121。啊，不过你今天有赚到钱，我再给你奖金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成交。 OK， 没有问题，但是你一定要学会真假，所以我们边去收酒，有机会的话边收酒，我们就可以边学真假了。OK， 好，这是生意上门的意思了吗？ 老酒林你好，哦王先生 ，OK， 师傅帮你们。岁岁岁来得早，不如来得巧啊！没想到这生意马上上门，今天我可要好好的学一学。啊，观众朋友啊，你们从现在开始也要认真看我们节目，说不定从仓库挖出几瓶酒，哎，你也可以充实一下荷包呢。 所以你今天身上带多少钱？我带几千块，骗你了啦！不要讲这个，这个是秘密，不要问。哎，包包里面带多少钱？不行，等一下被抢劫怎么办？这个是商业秘密，不能讲。哎，你来打工哦，不能伤害老板，你要帮助老板，不能伤害老板。 哈哈，由于收购老酒，大部分都是现金交易啦。像老板就曾经收购一瓶老酒，哎，你猜要多少钱？要价20万元呢！看来资金得要够雄厚才行。我是喜欢收藏，那我用做生意来支持收藏了。那基本上利润不是没有，我们都是全部是投资在酒上面，因为喜欢酒才会去做这一行。真的是酒痴嘞！嗯，还好啦，就是说，他其实酒你可以慢慢。 慢慢投资会变养老金呐，这是要长期。他花的时间蛮长的啦。有没有听到酒慢慢投资可以存养老金呢？哦，我听到不？不过啊，现在投资老酒之前，建议大家还是先学会如何鉴定酒的真假，才不会赔了夫人又折兵。到了，到了，哎，哇，哇塞，到了哎，观众朋友要。 看这一集，包准你可以赚钱。哎，老板来停车，等一下来去收酒，成功成功成功！哪里找？哦，收购酒的老酒林，王先生，我收购酒的老酒林。来，请讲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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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寻宝，所以每次来
收购都像寻宝。好一个寻宝啊！哦，师傅，你动作也太快了吧！不一会儿功夫就把酒一瓶一瓶的往桌子上摆了，而且还做好了初步鉴定。爸爸，那个，你来打工不要都让我做了。被发现了。这样薪水不会高的。我跟你讲哦，这样做你先看一遍以后，然后你认为没有问题的，先把它移到旁边。啊，有问题的。好，一定要检查，再详细检查一遍。所以有问题的先放这边，没问题的先放这边。因为它颜色太浅了，它一拿一秒钟就知道这个。哦，没有，因为你每天碰啊，还有这个齿哈，这个齿痕不是很都不太一样。头家刚才你无啉，啊，你搁甲看哈，真的，你甲看这种杂质，有的杂质太多，你要小心了。有没有看到那个杂质有一点夸张？所以这些你都要去考究，包括那个齿状啊。齿状，你是说这个？对，这个齿状哈，这个接口，这个印刷，通通要注意啦。因为假酒很多，大概一层有逃不掉了。接下来呢，看着师傅从包包里拿出了法宝、棒秤、手电筒和放大镜，这跟辨识酒的真假有什么关系嘞？放大镜就在看真假。哦，怎么了？对，比如说这个表面哈，像这个是假的，它那个。印刷就会不一样啊！这是假酒，哎，这个机会很大，对啊，这个机会很大。为什么这样摇？你看哦，这个一个气泡再一个就不见了，还有你再一次，再一次，这样会不会？哎，不见了，没气泡，这个气泡。对，然后你看这个印刷很粗糙，一点一点，这是正常自然的。这不是因为放比较久才会变这样吗？不是，它就是有问题。还有它这个封膜，哦，你摸摸看。有没有不平顺？啊，你摸这个，你摸这个。哎，整个是比较光滑。对。但是这个只是所有的鉴定，这只是参考之一啦，嘿。好，所以你这个我们就不能收了，就我们有问题。危险这样。它有危险。原来只要有一点点的问题就不能收了。不过手电筒又是要来鉴定酒的什么呢？管用名誉啊，注意喽！老板现在就要用它来分辨人称黄金水的金门陈高，所以家里有珍藏这瓶酒的人，哎，仔细听哦。比如说像这个真假酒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用这样照过去，像这个黑色的龙纹，很清楚。如果它黑色的会变透明的、白白的，这个就是真的其的特征之一。如果黑色的龙纹照起来是黑色，就是假的。印刷也是一个辨别真伪。不过以上的辨识方法，如果遇到了旧瓶装新酒就不管用了。而这时候啊，就要看瓶盖的封口了。还有你在封口里面哦，这些里面都有日期啊，有没有？这个高粱封口都有日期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记得。好小，7590。哎，7590。起，我看一下哦。对啊，7590，对，7590，哇，在测试你那近视眼在比那个数字嘛，这是多少呢？还有一个地方一定要用放大镜仔细瞧，怎么看碎条？怎么看？碎条里面会有彩色的纤维，还有它的印刷是油墨的，来，你眼睛靠近来，有没有看到那像纤维丝？哦，就是红红的，像高粱酒的那个字上面有一点一点一点，对对，有红的有黄的这样，哎，这样才是真的。它是真的其中一项，不是一定看到这个就是全部是真的。对，因为它这个东西假酒有太多种了。至于这个磅秤又要做什么嘞？它720，它就是真挖。你看它那个酒剩一点点，你要看。听到酒的声音还会露出来？啊，对啊，哦，你又把它弄破了，你要赔了。我弄破吗？好了，没关系，你看这个重量就比较重，嘿。可是大曲酒好香哦。对，嘿。哦，那个摄影师要不要喝一口？等一下你要赔啊！等一下你要赔啊！观众朋友，您有所不知啊，老酒还是因为蒸发会慢慢的减少重量，所以用保鲜膜包裹就可以减缓蒸发的速度。不过这一批老酒，哎，老板呐，你要出多少钱来收购呢？这两瓶我大概跟你收22000。但是如果你再蒸发的话，就会没什么价钱，22000而已啊。再蒸发就没价钱了，22000，卖了卖了卖了。那平均这里大概是这里有比较蒸发的比较多的，平均这里2246，这里是18000，18000就40000。这个有纸。
这个7500，五百你别谈得着，不两百就谈。没有啦，这个一两百，但我是讲这种的盒子啦，嘿，对，那种人家比较要求像，对，对，七千的，嘿，700cc的，嘿。哇哇哇！这22000加18000，再加7500，就47500了耶！光听这些收购价，就让我是惊呼连连。算一算，这老酒至少有1倍到10倍的涨幅呢。报告师傅，47500。嗯，好，47500，好，谢谢陈家啦先生，谢谢您。不卖不卖。为什么不卖？我考虑看看啦，因为这个价嘛，我还不可能接受。这个22000哎，22000哎，什么不卖？这时双方出现了价格上的拉锯战，老板拿出了最大的诚意，一点一点的增加买价，但是很显然的，跟卖家的期望值有差距。所以这样的情况常常遇到、啊，常常啊，没什么，因为随缘，因为客户我们还是要尊重客户啦。那会不会有时候一个电话来，你跑很远呢、啊，跑到外县市去，结果还是外县市，我们一般会沟通的差不多，因为这比较近，啊，他又不懂他是什么酒，我们就过来看了、啊。哎，到福寿老酒任务失败，我看我还是回到店里再接再厉。而接下来店里又会来了什么样的宝贝，让老板堆心瓜大叫嘞？成功的从客户家里收到老酒，不过回到店里，哎，我发现了，来卖酒的人也很多呢。好，怎么会想要来卖酒？我公司在这里，我看到他们在这边，我看到广告了。哦。家里很多了，我以前喝酒喝很凶，现在没有再喝了。啊，那为什么会想要把它拿来？就是现在没有再喝。看到那价钱那么贵，对啊，喝那个不划算。全台最高的。对了。哦，原来这位大哥不是要来登很金，也不是要来处理家里不要喝的酒，而是看到老板高价收购老酒，觉得自己家里的老酒有赚头才会拿出来卖。不过收购酒的风险也很高，最夯的酒当然假的也就比较多了，所以要胆大心细，仔细瞧。啊，你这气啊拢无对着啊，无你这支几年啊？你知哦？这支小少嘛，30-40年。40，系啊。这支真正是无开的啦，你看个气啊，就知一定是。这样子就不行了。不行，一定是歪掉。不是，这气啊无对，是没有对到，你们看到？嘿，气无对，气无对，人。啊，那人，假设你要花这个钱，你也惊未？大家买惊。所以，就是我们收进来，其实也要看它能不能销出去的行情怎么样，对不对？像这个有些酒很棒，可是它问题是它卖不了钱。啊，这个就是有人指定，他就可以收很高。什么？还有人先下订单抢老酒？那么到底什么酒能够名列收购排行榜的前三名嘞？老板说，以本土酒而言，黑金龙陈高荣登榜首。一瓶民国76年的高粱酒，可是由当年180块钱摇身一变，变成了收购价要15000块钱呢。而这洋酒类则以轩尼诗 XO 是当红炸子鸡，而民国95年轩尼诗的价钱可以从5000块钱增值到15000元以上呢。但是有一个重点，就是说你要保存啊，你要会保存，不然有的酒很多人都放到坏掉或者蒸发了。像这个酒，本来酒到这里可以卖10000，它到这样变3000。哦，蒸发，你是说蒸发掉，这些都蒸发掉了？对，比如说像这里。这个像这种酒是目前金门高粱行情最好的，到这里就是14000、12000、10000，到这里就5000。对，就是如果它原本酒的水到这里，到这里是原没有啦，不可能啦，它一般都是到这里的，啊，但是在这样标准上2公分，价钱就很好了啦。哦，我看一下哦，这个刻度14000是这种酒70年左右的，70年的单位来算的话，它商标要差这样，差这样子差几墨？差大概是2-3cc，差2-3cc就差2000块钱呢。那这个概念不像，这跟收集邮票一样，你品相没有到那里，人家不要啊。
然后如果蒸发到剩下，就即使没拆封哦，都没拆封，拆封就没有用了。对，拆封就完全不要了。不要不要。但是没拆封，如果蒸发掉到这里只剩下5000块、7000块、8000块，这种才有。如果你是特级高粱就不收了，像这个。哦，要成年。对，像这个，比如说这一瓶。这一瓶怎么看酒这么高，可是它封膜破了就会被扣钱。它如果它蒸发到这里有没有？蒸发到这里，就是可能就扣了1/3的价钱。说起收酒的妹妹嘎嘎，师傅可是说上3天3夜也说不完。原来收酒跟定价学问可真大。哦，这个是特殊的，这个是很珍贵的样品酒，这黑金刚的样品酒。那以前这个是正品没有在卖的，它这里有日期。72年7月2号，制造。对，啊，这种就是，其实黑金刚的版本大概有17种左右，它有很多种，所以你都要去认识它。而且其中有几种版本是非常稀有，像这个陈年样品酒，这个就是非常少的。那这个也有假的，就是他们拿去影印，然后乱贴的，啊，它就是没有日期，或者是说它的贴胶的方式跟它的印刷方式可能会有不太一样，影印的都不对啦。样品酒就是梦幻品了，很多收藏的人看到这个就是梦幻，就是他收藏的几瓶，还剩几瓶？现在这个我目前在台湾发现过的只有一瓶。啊？就你这里？另外一瓶是有争议的，因为他说说六，所以就只有你这里有。我目前发现了一瓶，就这瓶。金门还有一瓶呢。哦。但是金门那一瓶是在我朋友那里。那这一瓶大概3万块，我也不会卖了。就像师傅说的，收藏酒是一种乐趣，品酒是一种品味。至于酗酒，哎，就不应该了。所以人称酒博士的林鸿明，爱酒成痴，一直都是边收购边珍藏，偶尔也会收到那极为少见的稀世珍宝呢。带一个成交袋了。哇，师傅你是怎么了？这里是3大瓮的金门陈高，哎，你怎么会发出这种声音呢？为什么我刚刚看到你，他一抱进来，你看到这样就整个人，你知道，本来是眼睛一亮，马上变成懊恼、懊悔。其实我们收藏酒，我们希望我们很高的价钱跟客人买，就是它的完整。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就是像我们要去买酒之前，他就拿布擦，把模子擦破了。你变成，比如说这瓶是10000，擦一擦变成1000000。10000擦一擦变1000000，马上少一个零，它就破了。啊，或者是缠胶带，10000会变5000-6000。就你不要去缠它，你都不要动它，我们这个会处理。如果你真的是不懂，或者你以后不会保存，你就用保鲜膜把它包一包就好了。保鲜膜还比这个胶带都好，对不对？对，用保鲜膜拆开它不会受伤啊，就是轻轻包一下就好了。什么？只是用胶带封口而已，这价钱马上从10000降到了几千块钱，哎，落差还真大哎！大家都有听清楚吧？家里的老酒收好，千万不要乱擦乱粘，不然真的会堆心瓜啦。这个多少？10公斤。10公斤的，对，很少了。不多。我买到现在只有买过7颗。这个我大概买过100多颗。哦，所以这个难怪你刚刚眼睛一亮哈。对，因为我已经好几个月没买到它了，好几个月了，之前有买过了。是是是，所以这很少，然后又被破坏。对，所以是心痛、难过、伤心。对，以后会变开心，另外还是收到了啦。嘿，我说师傅，人家是爱江山也爱美人，那你这收购老酒是爱酒爱到发狂。郎 K 啊，你知道吗？这3瓮酒竟然要花10几万元才收购得到，哎，很多美嘎大都不知道的，谁知道啊？那谁知道？因为他年纪大会很脆弱，年纪大很脆弱，年纪大，这个大概民国71、72年的，72年到现在，对，哎，这个也都是，那个大概74年左右的。其实今天是双喜临门呐。怎么说？喜。哦。哎，这是结婚酒吗？没有，不是，他有福禄寿喜，这个也是喜。哦。今天是双喜临门了。对老酒呵护再三，就像是心肝宝贝。师傅，你老是说自己爱收藏酒，到底是收购了多少酒啊？哇，那个仓库里面。全部都是酒吧，这只是放酒的其中一个地方啊。真的也好多酒哦，天哪，哇，这个不能摸，你把它摸破了哈。没有没有。
跟你讲哦，这个老酒很脆弱，你一摸破了就没有价钱。这个你刚才我看到你摸破了，你要赔。不是我。你打工可能要再多打十几天哦，不然你已经弄坏两瓶了。没有，我经理跟他说起来，这不是我弄的啦。那是谁弄的？就你摸而已啊。本来就长这样了。啊，吓你。这个飞。错戏，我想说，我打工都不够赔，不够。我所以，我跟你讲，你出去看人家的，不管是人家收藏酒，绝对不要乱摸，尤其这种老酒很脆弱，就是不能摸封口这边，你一摸就掉了，一掉了就没钱了。哦、这一瓶本来要多少钱？这样大概5000。啊，如果、就是、完美啦，都没有蒸发。啊，如果这样破掉，这样破一破大概剩2000多。啊，如果全部掉下来就几百块。像这样残缺的封膜，从5000变2000，马上折3000，然后封膜不见了，就变200块，就几百块了，就剩几百块。对，但是如果你酒蒸发，就剩30-40块，就是去跳蚤市场卖这个瓶子了。哇塞，酒博士果然是实至名归。这堆积像仓库的地方，里面一篮篮装的可都是价值上千万的老酒。这十几年来，师傅花了大把钞票收藏国内外2000多种酒，而计算起来总共有50000多瓶，数量多到买一栋透天厝来放还放不够。我们现在看到的，告诉你哦，只是一小小部分而已呢。那这里最贵的酒。最贵的酒很多呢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什么叫做最贵的我不知道了，我带你们去看呢。好，来看一下你有什么奇奇怪怪的酒，这什么酒都有。好，这酒仓库真的可以用酒林来形容啦，可以说啊，什么宝都有，不管洋酒、大陆酒还是台湾的本土酒，你想得到的、想不到的，这里都有啦。不是叫你不要再摸头了吗？你那么喜欢摸头，你摸坏了都要赔呢，这一瓶很贵呢，你都乱摸啊！茅台酒、大陆酒你也收哦？没有，这个是比较贵重的茅台酒，还摸？啊，对，不能摸，打破了怎么办？对，不能摸这边哦。对啊，都跟你讲过几遍了。这一瓶现在多少钱？大概2000-3000人民币啦。不是台币十几万了吗？十几万？对啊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这边哦，第一次有人看到酒就醉了，就是你。对啊，哦，好多酒哦，这么多。2000-3000人民币会十几万，我拿来跟你换呢、啊。2000-3000人民币乘以5。我卖你啦，我打5折好了，5万就好，5万，不要讲十几万，就5万了，去了。谢谢，我还再把它放回去。哎呀，你拿酒就会习惯性拿头。不要给你拿了啦。琳琅满目的酒看得我眼花缭乱，而我也像进入了宝库一样，超级兴奋，用力来挖宝。那个黄色呢是62年的，那比较久。这个民国62年的酒，哇。这是什么酒？你是五加皮吗？五加皮啊，这是松露五加皮。老酒哦，老酒要小心呐。啊，对。我每拿一个酒，我们计划就在旁边抓那蛋。那个，我跟你讲哦，我把老酒当老婆啦，你也要把老酒当老公，这样看酒就有气氛了。哦，懂吗？为什么那么？你就可以说不用娶那么多老婆，但是拥有这些酒就等于拥有很多老婆，那感觉是差不多的。所以不爱江山不爱美人，就爱酒啦。由于每瓶酒都得来不易，更是价值不菲，穿梭在这满山满谷的酒林当中，我们工作团队可是小心翼翼，生怕不小心，哎呦，可就赔大喽。你看哦，来，你看这个。小心啊，整柜的酒，整柜哦，我有一整柜的酒，我真的是给他搬倒哎！你要小心哎，那个很贵啊，真的很贵。哎，想留下来，他很想留。我跟你讲，来，你看啊，这个酒竹叶青哦，可是你有没有看到它那个透明的？透明的，你看，它到底是玻璃还是瓷器？不知道。其实它这个只有出过一次，叫玻璃喷漆。如果瓷器这里哈，就是会有瓷器的痕迹。你看这个是玻璃喷漆烤漆的，哦，所以这个是瓶子。对，这个是很稀有，但是它跟商业价值没有太大关系，就是稀有，就收藏有趣。对。还有，这瓶蒋公图像的纪念酒，不来这儿也看不到呢。像这个哈，有没有看到？永怀领袖，新总统蒋公哎，对，我跟你讲，其实我们长大以后就不喜欢政治人物。我以前像开始收藏酒，每次看到这个我就把它喝掉就送人。
就不要了。可是自从大陆喜欢他，价钱买很贵以后，我看到他心情就变很好。因为他是甜。对。甜的。这是什么时候的酒？民国，这里有写。哇，民国65年，我都还没出生呢，天哪！我们要反攻大陆了。哎呀，反攻大陆啊，有要用酒来反攻大陆啊。把钱抓到。所以现在多少钱这一瓶？大概10000多块吧。10000多块台币还是？台币。当初多少钱？当初可能几百块吧。这样算不算是增值？增值幅度，涨值。简直就是酒博物馆啦！这也是酒博士林鸿明的梦想，所以爱酒成痴的他一直收购不同样貌的酒，希望透过不同的酒向大家诉说不同酒的故事。什么酒？农药。啊？农药。啊？你看，像不像？对呀，真的是农药，我怎么会收藏农药？进口的，因为台湾省烟酒公卖局委托制造。这啤酒哦，对，啤酒，虎牌啤酒，Tiger 嘛 ，Tiger Beer， 对，那很多人要丢掉了，其实他们看到啊农药就丢掉了，其实它是啤酒，好不好啊农药是啤酒，这那现在还收得到吗？收不到了，趣味品，他讲收得到收不到，这个都很难说。真的要给师傅你拍拍手啦！这看一圈下来才知道，这酒真的不再只是让人喝了会醉茫茫的东西，它还记录着那个年代发生的人事物。不过如果要听师傅你说完这些酒的故事，恐怕不知道要说到何年何月了。很多酒的故事，不过看不完、讲不完、听不完。哦，所以真的是叫博士？没有啦，就是兴趣啦。师傅，博士。怎么叫也不会送你酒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我的阴谋又被揭穿了。你的原则好像要叫我送你酒那种感觉。是啊，好多。我付你工资了，我付你工资了。没关系，你先下去，我再帮你把楼上整理一下。哦，没办法整理了。带走。抓贼哦。真的是刘姥姥进大观园啦！接下来还有更令人惊奇的奇特的珍藏酒独家曝光哦。我们等一下到楼下来看一些奇怪的酒，好不好？好，奇奇怪怪的，大开眼界的酒。现在很努力想要把我打发走。嗯，因为看起来有点像小偷的感觉。你看这些酒。好了，不要再看了啦。你酒看不完的，我跟你讲，你再看5天也看不完，不要再看了。辛苦了。来，看看就放下去啦。好多宝哦。哎，师傅，昨天你不是有收到非常奇特的酒吗？赶快让大家品一碰一下啦！哎呀，雪茄真的在酒里面哎！就叫烟酒不分家，我们大家可以研究研究烟酒烟酒。怎么包进去的？哦，它有玄机啦！哎呦，差点又摸到头了。这是趣味品，但是这个商业价值不高啦。哦，那蛮有趣的，对。这瓶要多少？这个当时买可能3000-4000块啊，现在？现在真的是不好卖啊，就是我纯粹是为了好玩的买它的趣味，趣味就是一个收藏蛮有趣的东西，对对对对，因为收藏不一定是要赚钱的，对，但是赚钱又能收藏是更好了。对啦，收藏兼投资赚钱当然是最好喽。不过哎，你怎么会花12万元买一瓶市面上一点也不抢手的酒呢？哦，不会是黄金吧？答对了，黄金做的酒。黄金做的酒。纯金，这里是纯金。是的，纯金哦，真的。这个是纯银。纯金跟纯银都是现在最贵的哎。这是纯银，这是纯金。然后它当时是这里有写是1991年做的。1991年。20年。哦，20年的酒了。那当时他买是12万多。啊，现在嘞？现在这种东西它是属于。稀有珍贵，但是市场行情应该不会太好。哦。对，但是也是不便宜啦。哎呦，师傅你太谦虚了啦！光是黄金这20年的增值就不得了了，你坦丢啦！而说到这里呢，不得不赞扬一下文塞耶，因为他的收藏可是连假酒都一起收，这样一来就可以来个真假大验身。这个酒好不好可以测试出来的，有没有加香精可以测试出来的。最秀气的。试法就是这样哈，倒在桌上，没关系没关系，因为这个没关系，就是沾这样一点点，嗯，把它抹一抹，等快干的时候，就是一个白酒的味道啊，对，等快干的时候去闻，要等快干的时候，等它快干了去闻，
如果是那个有问题的酒，香精的就会变臭。这臭臭的哎。对，那么这是第一种比较臭，就是臭臭的，有点像，我不会形容，就是酒放就臭掉的那种味道了。酒博士说，真正的好酒经过测试，高粱做的就是高粱味，白兰地就是葡萄的气味，而 whisky 就是麦的味道。除了沾在手上闻，还有另外一个方法。一种就是闻杯底啦，就是杯子哈，你把它倒进去以后甩干来闻，如果加酒精的就没什么味道，它加香精的就会变臭，它天然的就是自然的香，而且持续很久。记住哈，因为每个人的口感都有他习惯的口感，对。但是如果你这个酒喝了以后觉得口干舌燥，很想喝水的，就少喝一点。好，这是原则。这是原则。那真正好的酒是纯自然的香，而不是那种尤其打嗝出来还是那个味道。所以打嗝是臭的，你就不要再喝了。把假酒当成活教材，从外观、气味比对，不断的研究再研究。林鸿明说，他就是这样学习、累积经验，才能够练就一身懂酒的好功夫。啊，师傅，我现在那个臭臭的味道也有了，清香的味道也有了，已经学很多了，时间也晚了哦，是不是可以领工资啊？哇，我们明天还要去卖酒呢，我们没卖酒怎么会有钱给你呢？啊，我们今天这么多人收酒进来了，就是花光了，所以我们明天要赶快去卖酒啊！还在做什么？打包啦，破功啊！还要收包酒？对。好吧，好吧，我看我还是赶紧帮忙打包，明天早上赶早搭飞机去金门喽。明天再算工资给你了，我们卖到钱才能给你工资，因为我们真的没钱了。老板说他真的没钱了，要卖到钱才有工资，我们一定会努力卖的。金门，走吧，呀。金门我来喽！这次的新台湾大体验可以说是奔急搂金抽啦。为了完整的把收购老酒这行业工作情形真实的呈现给观众朋友，我们可是从台中到金门一路全程体验。好，可以的。哦，哇塞！可以减肥了，运动了。我们这次带了多少酒来？大概48瓶。48瓶。大概卖50万。这边有50万呢。为什么要特别跑来金门卖？因为台湾卖不掉。金门高粱要到金门，回到他的故乡来卖就对了。好，现在50万哦，卖酒。我的工资就看这一通了，就看他了。我待会儿一定要努力推销，赚多一点工资。哎咻！哇，到了到了耶！哎，你看，哎，老板吗？大波大波，一件汉兆贺，赶快等哎，这头酒啊，来。李董，来，我们这酒保证是上等的好酒啦，这可是经过文师傅酒博士一一鉴定过的，没问题。你看看哦。不过李董，我有个问题想要先跟你请教，哎，为什么金门高粱在台湾收了以后，要回到金门来卖呢？因为老酒它的数量有限啊，但是经过这么多年来，这个老酒一年一年被喝掉，而且老酒很多人在喝，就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所以说，这个放在台湾的酒，就是以前来这边当兵的一些军人拿回去的，每次回放假回去都会带一些回去，还有一些金门人以前搬到台湾去住，他也会带一些酒回台湾。哦，你的意思是说，金门的老酒，当年的老酒，70几年、60几年的那些老酒，全部都在台湾？很多啦，不是全部啦，大部分在台湾。原来如此哦，那回到金门卖价会差很多吗？这边哦，多一点点啦，不要那么多啦。没看到他，你没看到他？大概有一两成。一两成哦，所以在台湾卖跟在金门卖空间差了一两成，对不对？这是机密哎，你都要问那么清楚吗？观众朋友，投资啊，投资老酒当然要知道涨幅在哪里啊。比放在银行，对，比放在银行好啦哈，共存啊，共存啊。哦，这完全是买东西的心理啦。来金门买高粱，市场的信任度比较高，加上小三通之后，金门高粱更是销往大陆的黄金商品，所以金门高粱的老酒也深受陆客高干们的喜爱。
再出去的话，再出去的话要碰到懂货识货的人，他不惜成本他都要。所以从你这里再出去的价格就是不一定的，就看市场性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要等客户了。对，老酒真的可以投资。当然了，但是你要懂啊。看着金门的李董把一瓶瓶酒放到旁边，丢了丢了，全部都买下来了，这样我今天的工资就有着落了。水位哦，你要看水位，就有高低了。这个比较比较好，比较标准，比较好。哦，那这一罐的你不会要退给我们吧？不是，但是因为这个是已经放了年代久了，所以说所以你还是会收。有的他会，他还是会。好，没事，我只要确定你会收就好，我今天有工资就好了。这个老酒一点一滴我都要收。市场看起来非常大。这个入口即溶啊，但比较不会呛，然后喝起来有一股这个热气上来，感觉很舒服。对啦，新酒老酒口感绝对大不相同，人家说啊，姜是老的辣，而酒呢可是越陈越香醇呢。等别人的酒喝完，这个就变成二了。哦，所以大概会多久？通常这样一变二要多久？大概一年多。师傅，再放一年多，对啊，差不多啊，两万呢，对啊，那你把我带回台湾好了啦。我跟你讲，早知道我通通不卖了，但是我不卖早就倒了。哦，因为你要周转，对，你酒太多，我只有缺钱才会卖酒。你看到我今天来卖酒，就是一定我缺钱。哦，你无现金吗？你什么都无，酒上，酒较济，不是上济啦，酒较济啦。穷的只剩下酒啦，丢了。我跟你讲，早知道四五年前我都不卖了，但是那时候再撑半年我就倒了。早知道就发了啊，不卖早就倒了，这个你要记住。是的，师傅，说过老酒的经营哲学，我记住喽。那这一回我们带来的老酒到底可以卖多少钱呢？好了，那就这样决定了。总金额多少？总金额秘密。OK OK， 还不错啦，还满意啦，还满意啦。可以啊，我可以分几成？你奖金而已啦。好了，今天有学很多了，真的。好，成交了哦，成交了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等一下马上汇钱。啊，是，有奖金了，有奖金了。好了，你的工作圆满落幕，虽然你的表现100分。哦，谢谢。但是满分是200。来，这你辛苦啦。谢谢。师傅。哎。感觉上好像收来它就是一个投资，就有利润，对不对？但其实我跟了师傅今天一整天啊，我觉得哦，两天哦，从昨天到现在，真的觉得其实你要收老酒也没有那么容易的啦。要懂，而且你要花成本，而且要奔波，还有也会还有很多的风险。缴学费。缴学费以前缴过的。对嘛哈。对，缴过。就是其实如果我第一个月就亏了60万。有没有听到？第一个月就亏了60万。这个东西不是想发财，它是要去一步一脚印的去努力去做，是慢点点滴滴的堆积的。所以不是一般人，如果你没有这个做好准备的话，不要轻易去尝试。但它是一个不错的投资方法，投资标的物。对，对不对？答对。好，谢谢师傅，我今天也学了很多，终于让我们知道了老酒这块深藏的很久的秘密投资之道。好，谢谢师傅。那今天我的一日薪资我会捐给相关的失业救助社福团体。两日薪资。哎呀，你不要等下再跟我拿嘞。两日薪资捐给相关的失业救助社福团体，谢谢，谢谢。葡萄树，阿嫩阿嫩，绿的刚发芽。瓜牛背着那重重的壳呀，一步一步地往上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许晶晶。新台湾大体验今天要带来体验的工作，没错，就是跟瓜牛有关。所以我们特地来到彰化，要找一位瓜牛达人詹俊豪大哥。大哥，哎、欸，詹大哥吗？哎，晶晶，哎，瓜牛达人，你好，哎，今天要来跟你学养瓜牛啦。对，而且听说你的瓜牛可以做保养品呢。哎，我们瓜牛不只可以做保养品，我们瓜牛还可以拿来当吃的，也可以当保养品。我要来打工，我要来打工。好，这是我们在养那个瓜牛的第一个地方哈。瓜牛，对，瓜牛啊。白天它要睡觉啊。哦，所以它要到晚上它才会起床。大哥说，因为瓜牛是夜行性动物，晚上才会出来活动，所以有很多的工作要趁着天还没黑之前赶快做完。这边
我们从这一区开始来。等一下，张大哥。哎哎，这个如果有看到好多瓜牛，我不敢进去。那我要小心哦。到处都是瓜牛地雷，害得我走的是战战兢兢，生怕一不小心就会踩到任何一只瓜牛。那到撒饵料的时候哈，来，丁勇看我做一次哈，我就这样抓着哈，凭感觉哈，这样丢，这样丢，然后你丢的时候让它去散开，有没有？去散开的感觉，散开。哇！哇塞，静静，没有啊，叫得过来抢。这随便扣也要扣个100块钱，一只要扣100块钱。哦，大哥你也太土匪了吧！不过大哥说他养的这种白玉瓜牛可是身价非凡，价格好的时候一只可以卖到500块钱呢。好，我后退好。啊！一只，快闪闪！哦，好可怕！啊！你又踩到了！啊！哎呦，我得很小心哎。你今天要做义工就对了啦。去得很认真，让我终于可以好好来认识认识大哥的这些宝贝了。原来这种白玉瓜牛来自于非洲，因为白化现象变形成为肉质雪白如玉的瓜牛。可是你说它现在在吃东西，对不对？对对。我就感觉到它只是在爬行，你知道吗？它怎么吃啊？它是全世界牙齿最多的一个。牙齿最多是牙齿最多的一个活体动物。不要跟我开玩笑了，好不好？它在显微镜底下哈。你可以看到它这个一个看品种哈，像这个白玉瓜的品种，我们大致上有去测试过哈，它将近16000颗的一个小锯齿，像比针还细。要看品种，有的是达到20000多只牙齿，光一只瓜牛的牙齿。有图有真相，根据显微镜底下放大100UM 孔径所拍摄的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原来瓜牛有16000颗牙齿哎。它牙齿在哪里呀？它牙齿在它的触角的，像短触角的一个下方，一个开口地方。对，所以瓜牛在吃东西，它是用刮的，它并不是用咬的。可以把那个饵料啊，像瓜牛的饲料啊，你涂抹在那个手上啊，然后你让瓜牛去爬的时候啊，你会感受到它在刮你的手。你是不是感觉它好像在？哎，它就是慢慢的。刮吗？不到，对，没有到像我们一般想象刮是很大力那种，它是很细很细的那种。哎呀，嘴巴好大哦，拍得到吗？有。这两边有没有？有在动。我看到两边。而瓜牛嘴巴里有一条如锯齿状的舌头，又叫做齿舌。齿舌的表面就像锉板一样，16000多颗的牙齿就在齿舌整齐的排列着。吃的时候就是用这些小锉板把食物磨碎，再一点一点的吃进肚子里。这样看一看，哎，也还蛮可爱的啦。但是大哥说，钱没有这么好赚，我们要做的事情还很多呢。这是我们的那个大瓜牛跟小瓜牛的一个繁殖区。哦，这一区是他们的育婴室，这样。育婴室，对，没有错，可以说育婴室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挑那个大约是小拇指头以上的瓜牛，我们要把它挑起来。我们要把它分区到另外一个成长区。像你抓的那一只，这叫种瓜牛，就不要抓，就要留在现场让它继续生。这一只哦，功能可大了，它是种瓜牛是吧？哦，好，继续生啊，继续生多一点哦。种瓜牛一次可以生下100-200颗卵，大约2个月以后长到像拇指一样大小，就要进行第一次的分级工作，帮它们换到适合生长的地方。这比大拇指大。可以。这也可以。好。为了让瓜牛有适合的空间长大，所以分级作业很重要。也就是因为大哥的用心，这些瓜牛们才会拥有像天堂般一样的待遇。呀！哇，好多。哪可能炒一百只？你还留在做长工啊？我跟你讲。哦，足恐怖的，足恐怖的。还笑？瓜牛大军出巡，我是步步为营，举步维艰呐。哇，所以现在就是这个赛事，就是可以。我这好大，去赛事就是可以收成了。对，但这个尺寸以上，它就可以做一个食材的一个原料了。哇，这个好大哦，真的好大。这只有一个拳头大的瓜牛，可以称得上是巨无霸了。至于刚刚挑选出来的小瓜牛，大哥说长到25公克以上就可以收成了。我们的一个饲料走道的一个瓜牛的密度，少说有3000多只。这样有3000只。
它瓜牛本身它不是一只一只排队好不好？它本身是堆叠在一起的活动方式。对，看一下那一坨。对，它就已经好几只了。哦，是这样。对，采收瓜牛其实没什么撇步，就是要注意分大小。而像这样一整排的瓜牛，经验丰富的大哥们大约十来分钟就可以采收完成，超迅速的。来，哇，我腿麻了，哎呦我呀，哦，啊，天啊，哎，这比农夫弯腰插秧还要辛苦哎，好喘啊，怎么会这么喘啊？就是这里吗？哦，好多瓜牛哦。对，今天我们大家从田里面采收回来的瓜，我们就是放这边，那我们这边要做十道的净空。哇，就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喷水的作业哈，把它身上的沙土啊、排泄物啊各方面把它清洗掉。采收的瓜牛要经过两天的十道净空处理，每天进行四次喷水作业，让他们喝水，把肚子里的东西都排光。Hello， 月佩姐，郑大哥叫我拿来给你。拿这个来要做什么？我要收集很多的黏液啊。收集这么多黏液要做什么？要来做保养品。对皮肤有用瓜牛黏液做保养品，哎，那不是羞羞黏黏吗？我有没有听错啊？先看再说。我们现在要用机器震动的方式，因为这个震动会让它突然间受到惊吓。果然经过了震动这么一下，瓜牛就震出了不少的黏液。你看，我们只是下一下下而已，我们没有下很久。你这个下法，不要说下瓜牛，我都被吓到了。你看它，只是你看哦，只是短短的几分钟而已。真的有，你看哦，它就有很多黏液，已经变成水了耶。哎，它也没有，它也没有下，它只是下有点晕而已啊。你看它触须还跑出来。到惊吓的状态之下分泌黏液，但是你惊吓过后之后，它觉得安全了。你看它又探出头了。对呀，你看它出去了。觉得说，哎，这个环境目前是 OK 的，他又跑出来玩了。但他这黏液里面还有很多的那个胶原蛋白哦，多擦一点。对，还有那个乙醇酸。啊，怎么萃取的？我可以看一下吗？不行呢，因为这是属于高科技的专业技术，所以他必须要在专业的一个，不是商业机密，他必须在一个很专业的环境下做很活性的一个萃取。没关系啦，看不到萃取过程，但可以让我先试擦吗？他其实说它滋润度很拔牛，因为它那个瓜牛黏液的那个保湿度很高。其实尿囊素主要就是抑菌、保湿还有修护。哦，原来因为瓜牛黏液可以萃取出一种动物性多糖体，美容达人说这具有再生修护的功能，可以加速肌肤的新陈代谢，所以现在成为了新兴的美容圣品。这一天，我认识了彰化的詹俊豪大哥，在瓜牛事业中从零开始，像慢慢长大的瓜牛一样，开创出新商机。这一天，我们来到了台中，认识了酒博士林鸿明。爱酒成痴的他，阅酒无数，更神奇的是能以秒杀速度鉴定酒的真假。高价收购老酒是他的工作，珍藏各式老酒是他的兴趣，而他最大的梦想是开一间酒博物馆。我在体验，我在体验人生，体验一个你不知道的工作，体验一个你不知道的行业。